它的主要就是说，你将来如果有个资料来源，那你需要个别的有个固定长度，比如一个字放一个位置，一个字就放一个。那如果里面比如说前面有20个姓氏，那你需要放横向的20个，哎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个跟前面讲过的哈、哦，有好像有异曲同工之妙。那个什么呢？比如说什么万年历啦，或者是百家姓啦，哈、哦，比如说每七个重复，或者99乘法表，每9个重复。那用什么方式可以快速的把这件事完成？那我大概说明一下，就是第一个呢，你会用到的就是切字串的函数。所谓切字串函数的话，你插入函数里面会找到一个叫 MID 嘛 ，MID， 好，然后刮胡它会有三个，哪一个字串来源就是 A1， 所以你把 A1 给它，逗点从第几个字，也许从这个照的话从第一个字，抓几个字，抓一个字 ，OK。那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，往右哈，帮我向右填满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帮我抓前20个字。当我向下的话呢，会把其余的160个姓氏自动填上去的话，那我该怎么做哦？这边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大概提示一下啦。里面的话，我们可以用第一个插入函数里面文字，然后找到 MID MID 函数。那第一个参数固定的 A1 不会动，所以把它锁起来。第三个参数几个字，一个字也是固定的。不固定的一定是 star number， 指的是第几个字。那第几个字的话，请各位这个地方想想看，利用什么？请你利用两个函数，前面用过，一个是 current 蓝的部分，好 ，current， 一个是 row， 有没有 current 跟 row？ 这个还有印象吗？那 current 是决定它现在所处的编号1到20 ，row 的话呢是决定它的倍数要往下，比如说20个一倍，那用什么方式呢可以快速完成？好，请各位试试看，这是第一个问题，用 MID 的函数加 current 跟 row。 那第二个是，如果我今天不是要从左到右，而是由上到下，那这个规则可能要改了，前面可能是什么改成用 row， 然后倍数的话呢就要改成用 current。 OK，试试看好了，这第一个部分用函数。第二的话呢，我们如果这个部分做完之后了，你可以再想想看 VBA 有没有20个8个，一个是横向的，一个是纵向啊，当然底下有清除。 OK， 试试看好了，等一下再来看这个部分。刚刚的部分讲完，第一个如果我今天要把这160个姓横向放的话，那当然第一个我可以用函数。这个函数呢前面有讲过了，我们第一个就是用那个 MID 函数。那第一个参数 A1 这个部分不会变，最后一个字也不会变，会变的是这里。那我需要用两个函数哦去抓，第一个用 colon column 刮弧，第一个它因为现在是在 B 栏，所以是2，那我要的是第一个，所以减一，这个是指的是它的编号，所以每一栏都有固定的编号1到20。那后面的话呢，当然你按确定，它会抓到前20个是不会，是没有问题的。可是如果你往下面呢，它还是都20个，那就不是我们要的。所以怎么办呢？往下必须要加什么？加倍数，加几倍呢？加20的倍数。OK， 可是第一列呢我不要加，所以row 用 row 就是用 row 这个函数。那我现在的列是在第几列呢？第四列，所以呢我把第四列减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现在这一列是不要加20的倍数，所以1到20。可是呢等到第五列的话，它减4那就1嘛，乘上20就是加上20变21到40。 OK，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是20的倍数，那我把它刮弧起来，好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基本上如果你懂这个逻辑，将来你在做很多事情呢就非常的容易。来源放过来，
朝前，这是这边啊，乘20漏掉了。OK， 好，就是几倍了哈、哦。这个后面是倍数，这个是它现在的编号1到20哦，几倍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向右向下，哎，一次完成，照到货没问题。上来的话呢，哈、哦，一样了哈、哦。插入函数，我们一样用那个最近使用过的 MID 函数，第一个，然后头跟尾都一样，这个跟这个是固定的，来源160姓氏，取一个字，但是我今天换一个方向，刚刚是由左到右，我现在是由上到下哦，所以你要去想说由上到下是三列，所以一样哦，我们前面一定是用列，所以你由上往下呢，前面一定是用列号。然后它是13，可是我要是1开始，所以减掉12，它就会得到1嘛，哈、哦、，row 哦 ，OK， 所以由上往下按确定，列号增加，所以自动会帮你找什么前面的5个姓氏，8个姓氏，可是你现在往右哈、哦，问题一样，又8个错，可是呢，你要能够让它往这个下一栏，特别重要。这个是列嘛，下一栏的话呢，那它现在是第二栏、第三栏，所以哈、哦，一样的道理哦。往后面只要增加一栏，就要再加上多少？加上8的倍数，因为它每8个嘛，哈，这边到这边8个，每8个哦，就再加上8的倍数就对了哈、哦。所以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怎么样呢？把这边后面呢加上8的倍数啊，道理是一样。它现在的栏 column， 先把它减掉，因为它现在在第二栏嘛，哈，所以把它减掉第二。刚刚是减掉那个第几列了啊？现在的话呢是减掉第几栏，然后呢记得把它外面先刮弧起来，刮弧完之后呢，记得乘上它的倍数，有几个8个，所以乘上8。好，其他不用做了哈。OK，row column，OK， 按确定。确定之后的话，向下，再向右，放开，哎，没有问题。赵钱孙李周吴郑王，一直8个，一直到最后这个货 ，OK， 好，这样的话就完成了。所以刚刚这个是由左到右，由上到下 ，OK， 那各位试一下啦。等一下的话，还有个什么 VBA， 这个可能又更困难一些些啦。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